不久前，有网友发来一段视频，是学生给宿舍的电扇上绑了若干个切到底部的饮料瓶。据说风从瓶口吹出后，感觉气流的温度明显比直接吹风扇要低，可以利用这低温的气流吸收房间空气里的热量，为屋里制冷。换句话说，这就是一个白嫖的空调。对于这个瓶子降温的原理，在解释上可分为两个流派，各自持有不同的理论学说。首先就是很多所谓的科普文章，不知道从哪里转来的节流膨胀降温原理。所谓节流膨胀，就是给气体施加一定的压强，让气体从毛细管、软木塞或者棉花团里穿过，到达另一边的低压区。这样气体就会在阻碍物的节流作用下不断减压，使两侧的气体维持一定的压差。气体到达低压区，体积膨胀，所以这个过程叫做节流膨胀。气体在膨胀前后的含，也就是内能 U 加上压强和体积的乘积 PV 是相等的，所以节流膨胀也是等含膨胀。这种膨胀存在一个转换温度，当膨胀前气体温度低于转换温度时，膨胀后气体温度才会降低，而高于转换温度的气体等含膨胀后温度会不降反升，比如氢气或氦气等，常温下节流膨胀温度就会升高。但从实际看，如果常温下的空气做节流膨胀，温度确实会降低。因此，解释者认为，矿泉水瓶子收敛的瓶口就相当于起节流作用的毛细管或多孔的软木塞，于是套用了节流膨胀原理。对此 ，UP 认为解释的基本完美，只是想知道一点，谁家的毛细管内径和瓶口一样粗？而另一个流派则使用了等熵膨胀来解释瓶子的降温原理。也就是气流穿过瓶子时，由于进入了收敛通道，流速增加，压强降低，同时瓶子的塑料外壳导热性能较差，因此可以近似地认为，气体在瓶子里发生了绝热膨胀，气体将自己的内能转化为动能，因此温度下降而流速增加，也就是等熵流动。所以瓶口出风的温度会降低。关于这个说法，看起来似乎比较靠谱，但实际上，电扇吹出的是滑流，进入瓶子里后，并不是丝滑有序的经过收敛通道，然后加速离开，而是受到瓶子内壁的阻挡，形成乱序流动的湍流。湍流中的空气团互相搅拌摩擦，不断消耗着气流的动能，导致气流进入瓶子后，空气总压急剧损失。从瓶口离开时，流速其实与电扇刚吹出来的风相差无几，所以这并不是等熵膨胀的过程。气流在互相摩擦中，还将动能又重新转化为内能。如果用温度计测量下瓶口，就会发现出风温度几乎没有变化。所以等含膨胀和等熵膨胀两个流派的学说都无法成立。从很多人亲手实践的效果看，这些瓶子并不能使室内降温，但有些人分明感到瓶子口吹的风凉意袭人，那只是由于气流截面积较小，会集中的吹到人体的某一部位，带走热量，让你觉得这股风挺凉快。其实你用嘴吹下手心也会感觉很凉快，但人的嘴并不能制冷。不行，这垒的这太冷了，这调低1度吧，这个。